你是一个好爸爸还是个好先生？好爸爸。好爸爸 ，OK。 以下两首歌，哪个歌让你更痛苦？《五环之歌》和《粉红色的回忆》。《五环之歌》。好，你的相声是白开水还是葡萄酒？葡萄酒。是吗？嗯。就那酿的当中是吧？对。已经成酒了。对。对吧？白开水有些污土，我不。